你哪人咧？我讲提哥，毋是我带走的，就毋是。今日若是无问出提哥提咯，阮两个想到什么程度，我家己嘛唔知影。既然即摆阮爸爸甲妈妈拢提了，不如行一撮白，搁确定一届。只要是爸仔囝选一样本，什么人拢会用的。找着了后，时上来我家哈。我真正是我支持查某囝。你提唔提？结婚才是正确。三立台湾台29频道，炮啊声。我想看卖啊，到底是谁甲囡仔抱走，伊会甲囡仔带去倒位？啊，不过婚礼已经开始啊，你都要等你结婚啊。我的囡仔拢叫人抱走，我这边要闹心情等去结婚呐。这麻烦你摕出返还的出生证，啊是讲当初时方美珍女士将返还交到她的出养证，安尼对咱上好来讲，嘛靠。我是感觉讲吼，伊若想要验，咱就去验嘛，哪有啥物好惊的啦？恁个这题已经送亲生家验，结果一出来会马上通知你。希望常常好会走去外地，而且伊伫咧身躯顶，闻到有离婚的味，因怀疑囡仔可能是叫伊抱走的。提哥即摆人伫倒？你上好好好一个答，啊若无你今仔免想要离婚者。今日若是无问出提哥提咯，阮两个想到什么程度，我家己嘛唔知影。你家己好好享受。你一下，那是这样。这20万的机票，是你的。金先生，刑事鉴定的报告已经出来。安尼你有管伊啦吼？唔对，这份报告是安怎？伊毋是写父女关系，是写父子关系。是毋是你超过叫人做这份假报告？你莫有白讲哦。安尼，你即马跟我做伙来去检验室找迄个检验室，大家当面对质。张正浩，你上好赶紧老实讲，啊若无我唔通甲你生意。要没我甲你拍啦，甲你做全套大名，我会当甲你保证，绝对会传钱到翻金科技感官。